剪自木兰花春月，宋·苏轼。二月十五夜，与赵德林小酌聚星堂。春庭月舞，摇荡香劳光玉舞。不转回廊，半落梅花晚冕香。青云薄雾，总是少年行乐处。不似秋光，只与离人照断肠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春日庭院皓月当空，堂前小酌飘然欲醉，起舞弄影。九曲回廊舞步旋转，树上梅花一半凋零。酒香梅香，和美纯青。淡淡的云，薄薄的雾，如此春宵月色，是年轻人及时行乐的佳境。不像秋天的月，执着地照着离别之人，引两地伤情。